请问大熊猫的小眼睛藏在它们的黑眼圈里，能看清楚它们的眼神吗？就是从小印象当中就知道熊猫是黑白色的，然后也知道它有2个大大的黑眼圈。但是当我第一次用笔去描绘的时候，我根本就不知道它眼睛是长什么样子的。在去年我们开始进行这个创作工作的时候，去到卧龙采风的时候就近距离的去观察，然后我们大概去了有半个多月。那么在画小的刚出生的熊猫幼崽的时候，它肯定是眼睛里面都是以一种那种很萌的那种感觉，然后神情变化，然后像这样成年的这种熊猫的话，要画出它那种眼神很有力的那种感觉。